来来来，教你折一只又好看、飞得又超棒的仙鹤纸飞机。
I think about all the years I made up. I think I'm running out of time. Don't want a day when I say goodbye now, 'cause you leave a shiver down my spine. Don't let me fall to the ground so heavily, 'cause I recall what you go through easily. Just let me know where we head in this reverie. And I say, don't mind the way I won't play, don't like the game, 'cause I will stay, and I will wait for you. 'Cause I will stay, and I will wait for you. I know you're wrong 'cause you're scared of loving, but baby right now I do. Don't want a day when you say you're done now, 'cause you leave me crying over you. Don't let me fall to the ground so heavily, 'cause I recall what you go through easily. Just let me know where we head in this reverie. And I say, don't mind the way I won't play, don't like the game, 'cause I will stay, and I will wait for you. 'Cause I will stay, and I will wait for you. 'Cause I will stay, and I will wait for you. I'll be waiting, I'll be waiting, waiting for you. 'Cause I will stay, waiting for you, and I will wait for you. 麦ちゃんの持ってくるケーキをもっとたくさん食べられますように。ギターが上手くなりますように。全网最火的苏老师回旋纸飞机。这架飞机呢，
就是全世界唯一，随便乱丢都不会直接坠地的飞机了。这个就叫专业。纸飞君的无敌回旋纸飞机。There it is. There it is. We are all over that one. That's going to do it. Get up there, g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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t up there! 世界上飞得最远的苏珊纸飞机，为什么会有2种折法？虽然苏珊保持的世界纪录已经被打破，但她永远是纸飞机玩家心中的神。但苏珊为什么会有2种折法呢？一种有附锁，一种没附锁，需要粘贴。到底哪一种才对呢？其实2种都是正确的折法，这取决于使用的纸张材料和你的目的。如果使用美式信纸，由于比 A4 纸短一些，
增加副锁可以使重心前移不容易失速。用 A4 纸折叠的话，如果你为了追求成绩，那就不要折副锁，花一些时间进行粘贴，这样可使重心后移。精细的调教上反脚后，无需过多调节升降舵，就能使纸飞机在更加的迎角状态下滑翔。苏珊的设计者纸飞机大师约翰·柯林斯也会在不同的情况下采用不同的折法。毕竟，如果不追求成绩，谁会花半小时折一架纸飞机呢？
You're a rebel, getting into trouble. You're kinda like a fire, like a fire, like a fire. Unpredictable, so original. You were never backing down, backing down, backing down. That's what I like about you. So dangerous, I get this rush when I'm with you. I go all in to lose or win. Building up to knock them down. It's the way we keep our high, moving like a hurricane. There will come a time for when we can wash away our sins, settle down, but until then, we're like a You're so different, kind of ignorant. You don't care what people say, people say, people say. I'm going crazy for you, baby. You don't know how you're making me feel this way. What can I say? It's what I like about you. So dangerous, I get this rush when I'm with you. I go all in to lose or win. Building up to knock them down. It's the way we keep our high, moving like a hurricane. There will come a time for when we can wash away our
sin, settle down, but until then, we're like a hurricane. Everything feels so abstract, it's complicated. What you say, the way you act, well, it makes me so confused. I don't know what to do anymore. Can you just make up your mind? My heart drops when you play around. How can you be up when I'm down? Don't wanna think about it right now. Maybe you just wanna be friends. There's a fight when we are talking. Maybe you just wanna pretend, but I can read between the lines. Even if I can't deny that all the things you said are hurting, still wanna be with you. I think you wanted to. 'Cause baby, I don't wanna be. Baby, I don't wanna be. Oh, baby, I don't wanna be. Baby, I don't wanna be. 哎，这位同学，你别走啊！我看你骨骼清奇，有一股真气从天灵盖喷出来，将来一定能成为绝代高手。拯救世界、维护和平的任务就交给你了。我这里有一把绝世神兵，就封印在它里面。相信只有你才能解除封印，练成它的绝招半月回旋斩。怎么样？只收你10块钱，不过分吧？这位少年，想不想继承这件上古神兵，练成半月回旋斩呢？大家好，我是指飞君。上期视频做的这款斩月回旋镖啊，因为是第一次做，同步录的视频，有些细节呢没有交代清楚。那今天我们就来重新做一遍，并且把调教和投掷的技巧分享给大家。这款折纸的原作者呢是油管的 UP 主 Jeremy Schaefer。原作者认为它很难作为回旋镖回旋，但指飞君试过之后发现，经过细心的调教和投掷手法，它可以是一款不错的回旋镖。那今天就把它的折法和玩法分享给大家，教你玩转这款斩月回旋镖。那我们准备一张正方形折纸，对角线对折。如果是比较薄的折纸，就可以采用这样的双层结构。指飞君今天用的是100克的 A4 倒立纸，那使用单层也完全可以。首先我们将它进行对折，压住折痕后打开，然后将顶角折向底边，这里可以稍稍的多出一些，将卷折之后损失的余量进行保留。然后我们向折出的折痕折叠，这样呢将它最终折成8等份。然后我们先上卷折，卷折最后留出这样的一个尖角，然后我们整体将它打开。打开之后呢，我们要保留最后的2次的卷折。接下来我们将这里的这个夹角折向中线的这个点，我们可以这样，然后这里压出折痕，将这个角搭在这个中线上。压出的这个折痕呢，我们在这个折痕的顶端到这里的这个末端，我们向下翻折，压实这个折痕，然后另外一侧也是一样。折完之后是这个状态，然后我们将下边的这个部分向上卷折1次、2次、3次，成为这个形态。接下来呢，跟上一步是类似的，我们从这个点到这里的末端，你向下翻折，
这里呢稍微有点厚，大家折的时候呢要稍微耐心一些，尽量的将这个折痕折到位。我们用指甲将它压实，另外一侧也是一样。OK， 是这个形态。最后呢，我们将这里的这个尖角我们向下压，这里呢压完之后呢，我们可以在这个边缘啊，沿着它的边缘压出一点这样的一个折痕出来，浅浅的折痕，然后把它转过来。这里呢，我们可以发现沿着它的这个标身的主体啊，这里每个部分都有一个凸出来的这样的一个三角。我们下一步要做的就是将这个三角部分折进去，把这一段的这个边折向这个边缘啊，实际上就是折一条角分线。压实之后呢是这样，然后我们从这个点这里向内折，然后把这个边缘搭在这个位置的这个夹角上。这样做的目的呢是将折完的部分呢塞入到这里的缝隙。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缝隙，我们将折完的部分塞入到这个缝隙中，压实。那这样呢，这个部分就完全的锁死了。剩余的这个3个三角，我们都采用同样的手法，将它折入，然后锁住。对侧呢是对称的手法。我们折完之后，将各个部分给它压实，这样呢，这个弧度的这个部分啊就锁死了。接下来呢，我们把它翻面，我们来折这个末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部分，这个尖角的这个长边，我们把这个边折向这个角。这里呢没有一个具体的位置啊，我们向上折，大概是超出这个位置一些啊，这个大家自己判断，让这个弧度过渡呢相对比较自然一些就 OK 了。完之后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把它打开，这个部分呢，折叠的这个部分我们把它反折，塞入到内部。这里肯定会有些皱啊，但是没有关系，因为会包裹到里边。然后我们把这个部分我们向下折，还原。还原之后呢，我们翻面。翻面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钝角，我们将这个钝角沿着这个末端的尖角，我们向上折。折多少呢？我们目测去判断，超出的部分啊，翻到背面，我们包裹，这样去折。折完之后呢，可以让它塞入到这里的这个缝隙，这样尽量把这个角来折尖。然后塞入之后呢，我们把它压实一些，那这样这个角也基本上就锁住了。接下来我们来折另外一个角。OK， 压实之后，那它主体部分就折好了。接下来我们来处理这个中间的这个尖角。这里呢，我们首先呢，先把它处理为一个平衡鸟的形态。我们这里采用了一个兔耳折，将这个三角形的这个2个边啊折向底边之后，我们这里把它捏出一个尖角，像是一个鸟头的形状。我们用指尖去支撑，这样呢就是它的平衡鸟形态。接下来呢，我们把它撑平。然后用纯折的方式将它锁住。我们先将这个尖角向上折，然后再卷折一次。接下来我们用它在边缘进行包裹。在包裹完之后呢，我们沿着这个边缘用指甲压住。我们同时呢这样向上弯出一个舵面，这样呢它在这里基本上就可以锁住。同时呢，我们依照它的这个宽度，我们在内侧的边缘，沿着它的边缘弯出一个这样的一个舵面出来。弯出这个舵面呢，主要是做出它这个回旋镖的舵面，让它在旋转的时候呢，空气向下流动，这样的话呢，可以让它的镖身产生一个升力。那在投掷的时候呢，我们一般来说用投掷手捏住它的内侧的这个位置，我们向斜上方投掷。它的回旋原理跟回旋飞盘基本上是差不多的，
好了，那这款既是平衡鸟，也是回旋镖的展越回旋镖就做好了，希望你早日练成。
Maybe I'm a bird following the seasons. This is what I've learned. I'm different for a reason. Kept the engine on, never stayed too long. I'm alright, out of mind, being restless. Something in your eye made me stay up night. I can see you are different too. Love me like a stranger, like a melody, flowing wild and free. Love me like a stranger, let it be unique, run away with me. Love me like a, love me like a, love me like a.
Maybe you're a bird singing for believers, a song meant to be heard, but never meant for preaching. I don't know where you're gonna head off to, but I know that you'll go where your heart's at. You might cross the sea, what will be, wanna make this adventure with you. Love me like a stranger, like a melody, flowing by the tree. Love me like a stranger, let it be unique, run away with me. Love me like a, love me like a, love me like a, love me like a stranger.
大家好，我是纸飞君，今天我们来折前世界纪录机型猎豹纸飞机。去年的4月16日，韩国纸飞机组合泡菜队以77.134米的成绩打破了苏珊保持了10年的世界上飞得最远的纸飞机世界纪录。使用的机型就是这款猎豹，由组合成员马来西亚纸飞机玩家齐志安，也就是朱莉安设计，韩国纸飞机玩家申武俊，也就是坦克进行折叠，由金奎泰负责投掷，最终也是飞出了77.134米的成绩，如愿打破了纪录。虽然纪录只保持了不到1年，去年年底就被马赫5指标枪打破，但并不妨碍它是迄今为止世界上飞得最远的滑翔纸飞机。不过至今这款机型的详细折法和数据仍然没有公开。去年我制作了猎豹的高仿机型，当时是由小戴根据现场拆机视频进行的还原。因为纸飞君并没有仔细观看现场的拆机画面，所以造成了一些错误，包括把机型名称错说成 CX-22， 也误导了很多国内的纸飞机玩家。那今天纸飞君就根据现场的拆机画面，我们来硬核还原一下猎豹的真正折法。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当时打破纪录的现场画面和拆机画面。金奎泰的这记投掷可以说匪夷所思，我们观察一下纸飞机的飞行轨迹，可以看到它的爬升过程几乎是一条斜线，并没有明显的爬升及改出动作，在失速之前就完成了改出，继续向前滑翔，并且可以看出它的滑翔比并不是非常出色。但是金奎泰的投掷根据现场的测量，最高高度达到了18米，这绝对是世界顶尖水平，大多数纸飞机玩家很难实现这样的投掷。根据这个飞行轨迹，我们可以分析出这架机型的一些奥秘。因为它的爬升过程并没有明显的抬头，所以它的抬头力矩并不是很大，也就是说并没有很大的升降度。当时打破纪录的机型应该是坦克根据金奎泰的投掷实力进行的定制，所以在纸飞君看来，这款机型并没有绝对正确的折法、数据和调教方式，应该是根据每个人的投掷能力和习惯做出差异化的调整。所以即使这架纸飞机的折法和数据完全公开，对于大部分纸飞机玩家来说，它的意义也非常有限。好了，那我们现在就根据现场的拆机画面来一步步还原这架猎豹纸飞机。首先我们准备一张100克的 A4 纸，那这里推荐使用道林纸，原版机型使用的是型号为 Concoro CX-22 的100克 A4 纸，也就是约翰柯林斯推荐的苏珊纸飞机使用的纸张。那根据现场的拆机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在折叠的时候起折，它进行了一个下折，那这个下折呢大概是下折了有3厘米左右。为什么这样判断呢？是因为一个成年人的第2节的这个关节大约就是3厘米左右，我们可以看到在视频画面中，它的这个下折的部分跟它的这个第2节的关节差不多是相等的，那我们就可以取它为3厘米。但是呢，由此可以推断呢，就是说它下折了3厘米，同时呢，根据下折部分它有一个斜角的这样的一个折痕，那由此可以判断呢，它在折叠之后，整体的这个三角形下折的时候，有一个回折的这样的一个空间，根据它这个斜角的这个位置判断呢，这个回折的空间大概是 1.5 厘米。那整体上我们这样计算下来，它整个机型的这个纸张的长度损失了大概有 4.5 厘米这样的一个长度。那根据苏珊纸飞机的比例的话呢，我们看一下这架苏珊纸飞机，如果是整体上损失 4.5 厘米，那它剩余部分的这个机身比例显然是不够协调。那我们由此推断呢，这个猎豹纸飞机它所使用的纸张呢，有可能是进行了裁剪。那裁剪了多少呢？纸飞君的判断呢，就是说它第一步向下折了大概3厘米的话呢，
下折之后，整体的纸张应该还是维持这个 A4 纸的整体的这样的一个长宽比。那我们整体的这个 A4 纸的长宽比就是长是29.7，宽是21厘米。那它相应的可以推算的话呢，大约是3比2.1。那它的这个长边应该大约要裁掉2.1厘米。我们首先对这个纸张进行裁剪。那裁剪之后，我们第一步将顶边向下折大约3厘米。后续步骤的数据都是根据第一步起折的数据进行的推算。接下来我们将纸张进行对折。对折之后，我们将下折的这个部分两角折向中线。这里呢，我们要稍微留一些空隙，容纳这个纸张的厚度以及后续的变形的空间。那这个缝隙呢，大概是约1毫米左右。那下一步，我们将这个尖角向下折。那我们需要确定它下折的距离。那这个数据呢，我们根据之前的一个机型，我们拆解之后，给大家进行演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先放在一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下折之后，这里在机翼的下方有一个卷折的步骤。这个卷折这部分的这个数据是可以确定的。我们可以看到，因为这个机翼的折叠这部分是45度，那它进行卷折的时候是一个角分线，那这里是22.5度。那么由此可以计算得出这一部分的宽度。那我们可以知道这一段和这一段的长度是相等的，那它呢应该是整个宽度的一半。那我们整个宽度呢，原版的这个 A4 纸呢是21厘米，那我们裁去了2.1厘米之后呢，它大约是19厘米。那它这一半的宽度就应该是9.5厘米。由此我们可以得出这一段的长度呢，应该是用9.5乘以22.5度的正切值。那得出的它的长度呢，大概是3.95厘米。我们可以大约取一个4厘米这样的一个长度。那我们由此可以推断得出剩余的这一段，它的距离呢，这一段是4厘米。剩余这段的距离呢，大概是5.5厘米。那我们计算得出这个数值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向上折之后啊，卷折之后呢，要塞入到这个口袋里。那这个5.5厘米，我们在折叠的时候，这一部分整体是9.5厘米。那我们上折之后呢，它这个部分是5.5厘米，也就是说2倍的5.5厘米，这整体是11厘米。那这一部分呢，1.5厘米。这个1.5厘米并不是说我们折叠出来的数据啊，而是说它最多我们回折的部分最多是1.5厘米，不然它这个卷折呢就很难塞进去，它的长度呢就超出了这个卷折的宽度。那我们在折叠的时候可以取大约0.5到1厘米之间的这样的一个数值，我们取一个中间值，大概是1厘米，这样可以让卷折和内塞有一个相对比较大的富余量。我们目测就可以啊，大约是1厘米。我们下折之后呢，我们在这个顶点进行回折，也就是说这个宽度大约是1厘米。我们在这个原版机型的拆机视频里，如果大家细心的话，应该也可以看到这一部分回折的宽度。下一步我们继续将两角向中间折。折叠的时候呢，在内部实际上是沿着这个边缘来折。那由于纸张的厚度呢，我们会损失一点的纸张宽度，也就是说中间的这个中线两侧的留空呢会进一步的增加。那这里没关系，包括它在最后开翼的时候，这个产生的这个中间的留空啊，实际上还是也有一定的好处，就是减少整体机型的变形。那我们接下来将这里打开，我们将两翼的这个部分进行卷折，然后强化。OK， 那我们打开，将这个卷折的部分塞入到机腹中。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部分啊，还稍稍的有一点空间，这是因为我们在回折的时候取了一个大约1厘米左右的这样的一个值，那在这里呢就会有一点空间。如果我们下折取1.5厘米，那这个内塞的结构刚好是可以塞进。好，我们下一步将机身整体对折。下一步我们进行开翼。那猎豹这款机型呢，由于整体的机身长度较短，在开翼的时候呢，为了
保证足够的滑翔比，追求更高的展旋比，所以它在开翼的时候呢，并没有采用凤凰折，而是将机翼的这个边缘超出的机尾这个直角。那这个数据大概是多少呢？我们在这里呢，并没有一个绝对值。那纸飞君在这里采取的数据呢，就是机翼卷折的部分内塞的这部分的一个宽度，也就是刚刚我们计算所得的大概3.95厘米。那我们大概这里取一个整值，就是4厘米。那机头呢，大约预留是0.5厘米。我们这里在这2个点之间进行开翼，将它压实。另外一侧呢，进行对称的折叠，压实。打开之后呢，我们整理一下机身。最后一步呢，我们进行封胶。那我们可以参考我之前折好的机型进行封胶，机头、机背及机尾、背面、两侧以及尾翼的这个部分。最后，如果大家有夹板的话呢，可以给它做一下定型。好了，那这款世界上飞得最远的滑翔纸飞机猎豹就折好了。这应该是纸飞君能够做到的最接近原版的还原。那大家可以在我们刚刚推算数据的基础上，自己去寻找一个适合自己的数据和调教方法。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关注纸飞君，我们一起玩转纸飞机。我去，这停的也太准了。Aerodynamics into it without using complex folds. Okay?
上